看一看，你们看一看，小猫咪整天不是趴就是躺，不是躺就是卧，整天除了睡觉就是睡觉，要不要减肥了啊？圆圆，你要动一动啊，你知不知道？你看你胖成这个样子，人家都说你是猪了。你看你的脸，小肥脸多肥呀！你这样再不动，太胖了。不行，爸爸今天呢，一定要给你搞点东西让你动一动。看上去，看上去，我们刚刚把这个东西做了一半呢，他就进去了，他就自己进去了，所以他真的很喜欢哦。耗了整整一晚上，我们终于把战车搞定了。你看这华丽的外表，它采用了轻薄透气的纸板材料，这可是小猫咪平时最喜欢的宝贝。你看这简约洁白、颜值超高的底座和战车完美融合，小猫咪平时不玩的时候，都可以作为家中的时尚单品摆设。哈哈，我们圆圆已经跃跃欲试了。淘淘来啦！淘淘，来快试试。哎呦呦！再见了，妈妈，今晚我就要远航。减肥，减肥，再来一下，再来一下。减肥，减肥。闻一闻，哎，你看正好，哇，一窝桃。来，赶紧去。怎么样？心的起身脉，心情是自由自在。汤圆追过去干嘛？自己进的。哎呦，我的天！你，哎，进得去。果然，猫猫战车还是得公猫猫来，母猫猫不行。好，它坐下来了。它坐下来了。行，喵喵战车启动。可以。让我停就停，让我走。雪花飘飘，北风萧萧。坐了整整一个晚上，小猫咪不玩呢。不行，要让他们动，还是要让他们动。你们两个，就你们两个，镜头转过去啊，就他们两个。爸爸做了一整个晚上，你们为什么不玩？多少爸爸的心血啊！爸爸熬夜做东西是有多辛苦啊！爸爸为什么秃头？就因为帮你们做的东西你们没玩，所以爸爸秃。你为什么把头回过去啊？是时候表演真正的技术了。还没开始玩呢啊，就已经到我们的研发场所来了。这是研究所，你们知不知道？记得签保密协议啊，不能跟人家说的，知不知道？透露出来去，你们就得砍头。砍头呢？是那只巧克力沙皮狗蛋糕吗？被砍头。集合了7种猫咪玩具于一身的超级玩具霸王，终于被我给研发成功了。饭团，就问你怕不怕？好，去吧，远一点，再远一点！超级喵咪，再来！超级玩具霸王要喵命3000，羽毛逗猫棒、激光灯、尖叫鸡、铃铛逗猫棒啊，可移动的逗猫棒，还有一只小鸟哦。猫咪，就问你怕不怕？小猫咪。喂，医生在吗？对，还是我爸。你已经蠢蠢欲动了吧？好，让我停就停，让我走就走。宝宝，你说了算。不想玩又不敢去玩。对，他其实还是很想玩的。你看，当然害怕。咦？饭团呢？饭团在吃饭。你怎么还在吃啊？快，红外线！想要里面的小鸟。
这也算玩吧？好可爱呀！那么这期视频就到这里结束啊！如果你喜欢这期视频的话，一定要点赞关注哦。